嗨，朋友们，我们今天又见面了。今天呢，要为大家分享广告投放的案例分析。我们在上一期呢，为大家分享了如何用 SPY 工具呢，去进行调研竞争对手的广告，去分析他们的着陆页，然后去调整我们的广告投放策略和方案。我也收到了很多朋友的来信，希望呢，获得一些指导和建议。同时也有很多朋友对 ManyChat 感兴趣，今天就结合大家所感兴趣的内容呢，为已经给我们提供了和愿意分享广告案例的朋友们呢，去进行一个实实在在的案例分析。来信的朋友们呢，有做网络电商的，想要通过广告投放呢获得更多的订单和销量，也有做服务咨询行业的朋友们，他们需要通过 Facebook 或者是不管其他方式的网络行销，能够获得更多的销售线索，能够获得更多的线下订单。当然还有做网络课程的朋友们，虽然都是做网络推广行销，也都是用 Facebook 或者是用 YouTube， 不同的行销策略呢，针对不同的行业也会略有不同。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把它分开来讲。我们呢，先为网络电商的朋友们呢，去分享他们的案例。今天会为大家讲到很多 ManyChat 相关的知识啊，希望这些建议呢，对大家都受用。OK， 那事不宜迟，我们就开始吧。第一次来到频道朋友，大家好，我是刀姐，12年网络营销经验，我是谷歌广告经理和 Facebook 广告经理，我在北美经营网络营销公司，目前是任职 CEO 的职位。我的 YouTube 频道是专门为个体的网络商家和小团队的网络商家，帮助他们去获得更多的曝光和流量。上期视频以后呢，收到很多朋友的来信啊，这是一位网络商家朋友，这是他做的一个产品，然后呢，他的产品呢是一个养生壶，当然他也介绍过，他主要是做家装的这种设施，然后他的广告呢，is not working well， 表现不太好，他希望呢对他的广告呢给出一些意见，帮他想一想他的着陆页应该怎么去策划比较好。那他也分享出来了他的广告和他的产品啊，这就是看到了他的一个1080×1080 Facebook 典型的 Square 的广告。那么这里有产品 Best Beauty Kettle， 那养生壶 Before 啊，以前是199美金，现在呢是99美金这样的一个广告。我们另外一个朋友呢，这是他的一个产品，他呢是做电动滑板车的，广告也是近期表现不太好，盈利越来越少了，成本也比较高，再加上呢这个产品呢由于它的重量比较大，所以呢他是用包邮的方式进行推广，但是呢也有一些退换货的情况，售后这一块消耗了他非常多的人手，所以呢他由于人手消耗了他包邮，所以呢其实呢总体成本就增加了，他也在这里面提到了他也快做不下去了。针对这两个愿意分享的朋友们呢，我在这里呢对他们的一些产品给出一些建议。刚刚我们看到了两个做网络电商的朋友们，他们分享了他们的产品图片，我也后来再跟他们进行了邮件联系，发现他们其实在做广告之前呢已经进行了调研，他们认为他们的广告呢也是比较有吸引力的。针对着陆页这块呢，他们同样进行了调研，都是以比较吸引的，例如做养生壶的这个网络商家，他是以打折的方式去吸引客户立即去点击进行购买。那么我们的做电动滑板车的商家呢，是因为这个产品比较重，它以包邮的形式呢也是以优惠的方式去吸引观众的眼球。那当然他们的广告搭配的着陆页的策略呢也都是一个折扣的着陆页。那我的建议呢是，这两个朋友呢已经在进行了调研的情况下，想要去降低他的广告成本呢有两个方法。第一个呢，你的广告想要成功，无非你是要找出一个制胜广告。制胜广告也就是说，你在众多的广告当中找出一到两个广告能够给你获得最多的点击和转化。找到制胜广告以后呢，还要配合制胜策略，点击进来的观众呢才会产生更多的购买。也就是说，制胜广告配上制胜策略，你的点击进来到你着陆页的人才会有更高的转化率。这是第一个建议。
一会儿我们会具体去讲怎么去策划我们的制胜策略，搭配我们的广告。第二个建议呢，就是在我们已经提高了广告点击进来的观众的转化率的前提下，我们再次要通过二次营销的方式去提高我们的转化率，避免我们流失出去的流量白白浪费掉了我们的广告费。通过第二种方式呢，同样能够降低我们的广告成本，因为我们在花了同样的广告成本的情况下没有再进行第二次营销，那我们的精准流量也就流失出去了。那具体应该怎么操作呢？一会儿我也会分享给大家。那首先呢，我们来讲什么是制胜策略。大家在做广告投放之前呢，首先要对广告投放的数据要有一个大概的概念，因为 Facebook 广告计价的方式呢是 impression based， 也就是展示出去你就必须要付广告费，所以呢我们在广告投放之前呢，就要大概去估算我们可能会花多少的广告费获得什么样的效果。当然我看YouTube 上面也有很多教学 Facebook 广告投放的，告诉你需要通过不断的测试去了解你的大概的转化率，你的点击率，找出你的制胜广告。测试这是一定需要的，即使是专业广告投放的公司也需要一定的时间去做测试，只是说越专业测试的周期就越少，测试的手法也就越熟练。那对刚开始做广告投放的朋友，你的资金又不太多，不愿意直接砸个一两万美金去获得你的制胜广告、oh, no. 再去想你策略的朋友们，那就要在你广告没有投放之前呢，你的策略就一定要非常的清晰。高姐呢有一个电商投放的策略图，相信呢一些朋友呢在前面的视频当中呢已经点击了描述栏的链接去领取了这一个策略图。在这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呢，我这里有很多种策略图啊，从如何做产品的行销漏斗，叫整体的这个行销方案，再到呢我们只用 Facebook 做行销漏斗的投放方案。那么我们之前可以看到呢，冷流量的观众进来，冷流量也就是陌生人，根本不认识你的产品服务和内容。通过投放呢，我们可以用之前已经讲过了 Facebook Video 或者是 Pure Content 呢，我们去看它的 engagement，再通过 engagement 看了我们的视频，25%-50%的观众呢，对通过他们去创建自定义的受众群体。一会儿我们会打开 Facebook 里面去进行一个操作演示，然后呢，我们对这一部分精准受众呢，去进行一个 product ad， 再对他把我们的产品服务内容展示在他面前。这里有一个 5-day retarget， 也就是说，看了这部分视频的观众他们感兴趣以后，我们要在5天以后对他进行一个再营销。如何精确到天数呢？一会儿我也会操作给大家看。看了我们的产品以后呢，我们也可以继续给他投放一个 coupon， 如果他没有购买的话，那么他去领取我们的折扣。没有领取折扣呢，我们会在看了我们这一个 Facebook video 有 25% 或者是50%以上的观看率的观众，我们在第5天和第9天对他进行一个 coupon 的广告投放，也就是说一个打折的投放。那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两个电商朋友们，一个是养生壶，一个是电动滑板车，那如果是他们有清晰的投放策略，就知道如何去策划自己的着陆页。那肯定要有一个 dynamic product 的着陆页，也要有一个 coupon 的着陆页，同时在后面呢还有一个 offer wall。 那这里呢，如果是做简单的3层 logo 呢，这样就足够了。我们可以看到呢，我们对观众从第一步过来，然后他在1到5天内我们对他进行一个什么样的投放，他没有购买，我们再在5到9天对他进行一个 coupon 的投放。通过这样的策略呢，你就很清晰的知道自己要做什么样的着陆页，去搭配你不同的广告，在营销也好，你的直投广告也好，如何去做就非常清晰了。有朋友说不知道怎么去做啊，怎么可以精确到几天，我们可以打开 Facebook， 现在我来到了 Facebook 商务管理平台，点击来到了广告管理工具，
这里呢我随便找一个 demo 的广告账户，我们点击进去呢，这里就有一些之前未展示然后创建的广告，我们随便点击一个这个广告，点击这个广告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转化量的广告。在受众这一栏呢，我们可以去插入我们的自定义受众，那要放入我们的自定义受众呢，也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看了我们这个 video 五天的受众和看了我们这一个视频广告五到九天的受众，我们怎么去做呢？继续回到我们的广告里面，我们首先呢要创建自定义的受众，才能放在我们的广告系列里面去对这一群精准的受众对它进行广告投放。我们要创建受众呢，首先呢我们点击右边所有工具来到受众，点击好以后呢，这里会显示已经保存的一个受众和它的规模，我们点击右边创建受众，点击加号，这里有自定义受众、类似受众、特殊广告和保存受众啊，这就是一个保存受众。我们点击自定义受众，自定义受众这里呢就有选择我们的数据来源，之前已经教大家去安装 Pixel， 通过 Pixel 可以获得来自网站的数据来源，这里呢我们可以选择网站，也可以选择 Facebook 视频，这里你就可以选择 Facebook 视频，然后呢它就会问你，那选择视频的内容观看长达3秒10秒 25%， 我们可以把25和50的选取来，注意这个留存率，我们可以通过这里的留存率呢去帮我们创建我们的受众阶梯，也就是受众呢它每到达一个什么阶段我们给它一个命名，这就叫受众阶梯，后面呢会详细为大家讲，不然内容太多了。好，那大家有这样一个概念以后呢，我们可以在这里呢对看了这一个 25% 50% 观众这个留存率呢，我们可以创建五天的，那就是观看五天，完了以后呢我们创建受众，创建好以后呢我们继续创建6到9天，完了以后呢我们继续回到我们的创建受众，再创建一个自定义受众视频继续，这里我们可以同样选择25和50，然后我们把留存率呢放成9天，那么我们同样呢创建受众，那我们就创建了一个9天的受众和一个5天的受众。除此以外呢，我们还可以呢源自于我们的网站，那这个可能就更加的进阶一些了，如果我们第一步策略的广告投放呢是让观众直接来到了我们的网站领取 coupon code， 那我们可以通过网站去设置一个所有网站访客，那我可以所有网站访客和特定的网站访客，我肯定要选择特定网页的访客，那这个页面呢就会是每当所有的观众来到了我的 coupon， 也就是领取我们折扣的那一个网页，那我们这里同样可以选择留存率，例如是5天，这里呢我可以选择一个 sales page， 那当然你是 coupon 的你可以选择别的 page， OK， 那我们怎么去操作呢？这里呢就用另外一个我的广告账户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在自定义受众这里呢可以选择之前创建的受众，这里就有所有创建的受众，例如说所有看到网站180天的观众，或所有看了这个 sales page 的受众，刚刚是以5天和9天，这里以7天和17天是一样的道理，如果我们选择这个7天17天，那我们可以呢在这里进行一个排除，排除掉7天的受众，那这样子呢我们投放的时候呢针对的是从第8天开始到17天的受众去进行广告投放，通过这样的方式呢我们就能够随心所欲的去进行二次行销，那当然如果说我们能够安装更多的事件，通过事件去创建更多的自定义受众，我们做二次行销的方式方法策略就会更多。现在要为大家分享第二种二次行销的方法，
这种方法呢非常非常的好用，但是要用到另外一个比较高级一点的工具，叫 ManningChat。 通过它呢，我们不需要再付费去做 Facebook 的二次行销，我们就能够让所有的受众呢直接进入到我们的行销漏斗当中，对他们呢去进行二次行销。如何去做呢？啊，这里也有一个路线图，一会儿我会打开 ManyChat 为大家呢做一个详解。那我们把刚刚这幅图呢竖下来，同样也是冷流量暖流量一样的这一个过程，只是我们把它竖起来了。那么这个就是 video view ad 一样的，我们是通过视频去第一步吸引观众，通过 25% 和 50% 的观看呢找到精确受众以后，给他们去投放我们的 coupon， 让他们来到了我们的着陆页。这是通过 Facebook 外部行销。所谓的外部行销就是不在我们的控制内，不在我们的网站里面，而我们用 ManyChat 呢就能够让观众在我们的掌握里面，因为我们是用 Messenger 去跟他沟通，我们可以随时呢机动性呢对他进行二次行销。当然我们不是通过一对一对话的方式，也是以自动化的方式。那现在呢，你如果打开 ManyChat 的一个账号，在我的 ManyChat 里面呢有两个不同的账号哈，那我们呢来看这一个账号吧。我们可以看到呢 ManyChat 是可以帮我们去连接我们的 Instagram、 Messenger、 SMS、 Email 和 WhatsApp， 所有 Facebook 能够社交的功能呢在 ManyChat 里面都能够帮我们去实现。那 ManyChat 是一个什么样的工具呢？是通过自动化的聊天机器人，让受众呢感觉到我们在跟他一对一的沟通。那我们可以通过自动化的方式呢让他进入到我们的自动行销体系里面，也就是这个体系里面所有的都是通过自动化实现的，给大家快速的分享一些 flow。 例如我这里有 schedule appointment 的 flow， 当观众进来以后呢，我就会知道他是要做什么，要 schedule 一个 appointment、当他说了一句话，我会对他有一个自动回复，让他去点击然后进入下一个对话。那这就是通过这种对话的方式呢让观众进入到我们的自动化里面。当然了，我们的自动化呢也是可以以例如刀姐的这个中央控制室啊，这是我的平时跟大家回复的这个 Facebook page。 我们可以看一看这个亚马逊的 sales template， 这有 landing page template sample。 那观众进来把这个产品放给他，然后告诉他呢我们有 15% 的折扣，然后呢他点击，这就来到了我们的着陆页。那当然这里有其他情况，第一个呢，如果他进行了点击，我们就会给他一个标签，那这个标签呢我们就知道他已经领取了我们的折扣码。那当然了，如果他 decline 了，他没有领取标签呢，我们这里也有我们的 tag。 然后呢他如果是 interested 但是没有进行购买呢，我们同样也可以给他标签，根据我们标签的不同呢，我们可以给他不同的对话。当如果是 tag is added 这两个 tag 出现的时候呢，我们就会给他一个 delay， 在5个小时以后呢再去询问他想不想要领取我们的这个折扣码，然后会告诉他，哎嘿，那这是 ManyChat 的一个自动化的东西，它能够识别所有 Facebook 的用户名，我们只要点击这里输入它的 full name， 然后它的名称呢就自动会显示在这里，就像一对一的对话一样。 I just wanted to make sure you receive your promo code。 然后我们主要要让它做的就是让它来到我们的销售页面去进行购买。当然在这中间 ManyChat 能够为我们做的不仅仅如此，我们可以用一个自动化触动另外一个自动化，可以把整个我们销售体系呢打造成一个自动化的行销体系，那么受众呢就掌握在我们的手中，这就叫内部行销。我们不需要再通过 Facebook 进行二次行销进行转化。同时呢我们也可以用 ManyChat 去处理我们的一些售后的问题，因为呢我们可以看到在 Growth Tool 里面，例如我去新建一个 Growth Tool，我们可以呢通过 QR code， 如果你有商品印刷在你的产品上面，这就能够帮我们之前的电动 scooter 那个网络商家去帮他解决他的售后问题。有售后问题大家就会扫他产品后面的一个 QR code， 那会自动的进入到
我们只要点击这 QR code 就会自动的进入到我们的一个行销里面，那大家就知道它会出问题了，那这里就可以去询问它你有什么问题，你是这个问题还是那个问题，我们可以添加几个不同的选项让它去做选择，我们可以去相应的去处理，给它直接现金返还还是给它赠送一些礼物，去最大可能的节省我们的人工的消耗，这样呢就可以为它节约很多成本了。这一期的时间有点长，我们会在下一期呢为大家分享服务咨询行业广告行销的策略，也希望大家去分享你的广告，当然我们也会在下期呢更加详细的去谈一下受众阶梯，不论你是网络电商还是你是网络课程的卖家，你都会受益。 OK， 所以今天的总结就是自身广告需要搭配自身的策略才能够为你获得更多的点击和转化，同时你要用更好的转化工具，例如 MoneyChat 帮你进行二次行销，当然你可以也使用刀姐刚刚为你讲到的高级的 Facebook 的行销策略去做不同天数和行销漏斗，去为你的产品获得更多的点击和购买。如果今天的视频有帮助到大家，记得给刀姐点赞。我们会在下期呢为大家分享这一期呢讲解的不太完善的内容，也希望服务咨询的商家呢多多分享你们的案例。 OK， 那我们就下期见，拜拜。